中国的历史仿佛那奔腾的黄河般生生不息，源远流长，而在这漫漫长河中也孕育了无数的神话与传说。如今的人对于唐宋元明清等朝代见解颇深，但是时间若倒退到上古时期，那想要了解可就颇为困难了。上古时期距离我们十分的久远，而且距今也没有大量的文物和文字所流传下来，唯一可以让我们掀开这层历史面纱的方法，就是通过这已经流传了千年的神话传说。许多人认为这些故事玄妙莫测，会下意识地认为这不过是后人编纂而成的神奇故事。实际上啊，这些神话的背后都有着独特的真实背景，从女娲补天到山海经，再到后羿射日，这些看似光怪陆离的传说其实有它真实的一面。女娲补天诞生的背景正是公元前因为地壳运动而引发的大洪水。山海经中看似鬼魅的生物，在其他大陆也能找到相似之物。而后羿射日也同样是历史上所发生的故事。那么后羿射下了九个太阳这么浮夸的情节，背后究竟蕴藏着什么东西呢？后羿本人并不是一个虚构的人物，在上古时期的确存在一个被称为后羿的人。后羿根据考证应该出生于公元前1998年，而且后羿并不如传说中的那样是一个神通广大的平民，实际上后羿的身份可大有来头。最初的后羿应该被称为司羿，司在夏朝指世代相传，而羿指代射箭，所以综合来看，后羿应该不是一个人的名字，而是点明了他们家族的职业，世袭罔替的射箭人。并且这种代代相传的职业很大可能是为皇室而服务的。随着夏朝的第二任君主启的逝世，他的儿子太康继位。太康本人贪图享乐，纵情声色，腐败的政治无法镇压周边的各色部落，于是后羿作为东边有穷氏部落的首领，趁机发动政变取代太康统治夏朝，这便是历史上赫赫有名的太康失国和后羿代夏。并且随着后世的发展，司羿的司逐渐被后字所取代，因此司羿变成了后羿。而之后的夏朝历代君主也会以后字作为自己的尊称。从后羿的原始形象我们也可以看出，时间是一个历史人物最好的装扮。有了时间的加持，罪恶会被冲刷，悲情会被消逝，而一个人的所作所为也可以在历史的冲刷下成为过眼云烟，令人唏嘘。历史上的后羿在取代夏朝统治后做了8年的君主，后来被太康之子少康杀害。那么后羿既然是一位君主，又是一位篡权者，为什么后世会为他量身定做一个射日的故事，把他塑造成一个正派的形象？这其中又有什么隐情呢？根据上个世纪于山西出土的陶寺遗址，我们似乎可以推断出背后的故事。陶寺遗址反映了上古时期不同阶段的发展状况，为我国研究相关历史提供了重要的考证。陶寺遗址的最底层是早期遗址，而位于上方的中期和后期遗址则非常的杂乱，看起来很可能遭到了破坏。如此看来啊，在上古时期的中后期很可能在当地爆发了巨大的战争。至于这场战争，有可能就是后羿所在的有穷氏部落同敌郡的战争，而后羿射日有可能就是指代后羿在此战争中表现英勇，射杀了九个重要的敌人。而根据传说中九日为天地之子进行推测，后羿杀掉的有可能就是敌方首领敌郡的儿子。而正是因为后羿出色的战绩，让他带领着有穷氏迅速壮大，并且成为了可以与夏朝一战的力量，这也为之后的后羿代夏埋下了伏笔。只能说呀，不要小看这些小小的故事，或许你已经听过他们千百遍，甚至一度在你心中成为老套幼稚的代名词，但是谁能想到在字里行间的背后正蕴含着无数的波澜壮阔。按理说呀，中国古代一直讲求正统法统，篡位者在史书中往往会被批评得体无完肤，为何后羿独独成了个例外，反而被塑造成了一个光辉的形象呢？其实所谓的正统说法是儒家提出来的，而儒学兴盛的时期要到汉朝以后，这时候距离上古时代也有近千年，后羿的真实面目已经模糊。而在这之前的中原地区多次处于战争动荡的状态，在越是战乱的时期，武力就越被社会所崇尚，而后羿击败帝俊的故事自然也随之被神化，成为后羿射日的典故。
而且后羿带下的历史时间在之前一直都不为人知，直到竹书纪年的出现才颠覆了大家的认知。竹书纪年成型于春秋时期，由多国的史官汇总编纂而成，因为年代久远，所以保留了很多故事在被粉饰之前的本来面目。竹书纪年成书后随葬于魏襄王的墓葬之中，直到西晋时期，贼人不准盗掘了魏王的墓葬，这才让这本书重见天日。而正是这部书的出土，才让众人知道原来在后羿的身上还有这样一段历史。然而在当时，后羿射日的故事早已成型，已经成为了家喻户晓的传说，更何况在竹书纪年出土之前，后羿篡位的故事本就不为人知，因此就形成了我们如今所见到的那个真正勇猛的角色，并且这个人物也一直流传下来。虽然真实的后羿并不是典故中那个正派的形象，但是这不可否认，后羿射日的故事已经成为了启蒙中华儿女的勇气与奋斗之心的钥匙。再去苛求后羿的所作所为与他后世的形象是否相符合，已经没有意义了。如今后羿射日的故事依旧会出现在童话书上，成为家长教育子女们的一个古老的传说，无人再去追究这字里行间背后的历史。但是不论未来如何，后羿的故事又将被如何改良？这段原始且血腥的经历始终是真实存在的，它所反映的是千百年前祖先们的斗争，是中国政权的成熟与发展，也是华夏民族漫漫长路中的一个进程。正是这过去的动荡，才换取了一个成熟且厚重的中华历史，才让如今的我们可以骄傲地为自己国家的上下五千年而自豪。接下来我们说，山西挖出上古遗址，出土一特殊文物，黄帝又一历史被颠覆了。丝绸是何人发明的？从史书上看，非常明确地提到了一个人，即雷祖。所谓雷祖，即是黄帝大夫人。《史记·武帝本纪》中记载，黄帝居轩辕之丘，而娶于西陵之女，是为雷祖。《通鉴外纪》中记载，西陵氏劝蚕嫁，亲蚕始于此。《陆史·后继武》中记载，雷祖以其始蚕，故又继先蚕。到了后世，雷祖又被誉为先蚕圣母，在中国历史上的地位非常的高。李白诗赋赵蕊在《雷祖圣地》中提及，雷祖首创种桑养蚕之法，抽丝编绢之术，建征皇帝，懿旨农桑，法制衣裳，兴嫁娶，上礼邦，架宫室，奠国基，统一中原，必政之功，莫使不忘，是以尊为先蚕。总而言之啊，史料上记载的很明确，就是皇帝妃子西陵氏以其始蚕，开启了中国的丝绸辉煌。然而地下文物的不断挺身而出，在揭开真相的同时，也在颠覆着历史。1926年，在山西运城西夏县围郭乡西阴村，考古专家发现了一处新石器时期的遗址，距今有6000余年。这一遗址考古对中国人意义非常的重大，即中国人第一次独立主持的田野考古，在此之前至少都有外国专家协助。在这一遗址中，考古专家收获很大，挖出了很多惊人的文物，但其中最让人震惊的是找到了一件特殊的文物，半个蚕茧。蚕壳长约 1.36 厘米，宽幅约 1.04 厘米，是被锐利的刀刃切去了一部分。至于为何被利刃切去一部分，这就不得而知了。显然这半个蚕茧足以说明一点，远在6000年前，山西运城这一带就已经出现了植桑养蚕业。众所周知啊，黄帝出生于公元前2717年，距今不到5000年，他的妻子雷祖自然和他年纪差不多。然而西阴村遗址发现的半个蚕茧距今已有6000余年的历史，可见这半个蚕茧的出土颠覆了雷祖第一个养蚕造丝的历史。其实啊，河姆渡遗址、大汶口文化等考古发现都证明了中国丝绸远远超过5000年历史，也都颠覆了史书的记载。可令人震惊的是，从史书上看，皇帝有四个夫人，个个神奇异常。雷祖是皇帝的元妃，发明了养蚕造丝。次妃女杰发明了人类第一把梳子。第三妃是童虞氏，被后世尊为烹饪始祖。第四妃是墨母，相貌丑陋却内心贤德，曾助皇帝大败炎帝杀蚩尤。
显然这是古人因为皇帝的身份而对他们进行了神话渲染，所以才显得个个神异不凡。因此啊，与其说雷祖养蚕造丝，不如说皇帝的身份加持让后人牵强附会，将养蚕造丝第一人的荣誉附加到雷祖身上。所以雷祖养蚕造丝的历史其实就是皇帝的历史。但让人遗憾的是，和绝大多数技术一样，丝绸、瓷器、茶叶等技术也最终流传到了西方。所谓中国发明造福世界，最后却不利于中国。养蚕造丝是如何传到西方的呢？据说这和印度和尚有关。当时一些印度僧人把中国蚕种藏于行路帐中，将之走私到了东罗马拜占庭帝国，从此西方才有了蚕丝业。直到此时啊，欧洲人才搞清楚，丝绸不是树上的金羊毛，而是出自虫子之口。好了，以上是本期的内容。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，欢迎订阅、点赞、转发，感谢大家的支持。